杨桃豆，旧年的寒人去秀冷的餐厅食饭，趁菜还未上桌的时阵，行去前庭猛洗，猛看还有淡薄仔日花仔的菜园仔，找看主人家敢有暗藏啥好物无摕出来煮互人客食的。雄雄闪着一撮早都焦冷去的豆藤，甜伫槟榔丛的树身，长长的豆叶吊伫顶悬，害一个害一个。伸手甲拽落来，上规波久，毋知是啥物碗糕趖。吟伫手袋仔行转来餐厅内底，头家讲这是会使煮来食佚佗的杨桃豆，甲真正的果子仔杨桃有6粒的身躯来比拼，即款豆仔才4粒，毋则有人讲是4角豆、10豆，免压肥，阁袂着虫，咬大，阁臭煎。吩咐我甲焦冷的纸摕转去种。同齐过无偌久，我甲豆叶内底的籽碎粒仔放入去发栽的盆仔。1礼拜后，正经拢有出影。阁过2礼拜后，有小可抽悬的豆丛，强要软卡落来，无找所在甲撒栽袂煞。头尾各共10粒的籽，有我的才8丛。我有参考网络顶悬的步数。凊彩找有较早的所在，就甲栽落去。照讲无日头光的所在，花草插树仔是无法度生炭的。我嘛知影即个道理。好佳在杨桃豆伊家己会找上隔壁的树仔来宣传，去上顶悬的树尾，等候日头光来照伊。咱人7月的时阵有开花结豆叶。毋过，拢还未大到栽就花去。我买7个月无收成到半月，真正是茶较冷燥，袂爱阁去斟酌伊的死活，出在伊去乌白酸。中秋节了后，有挽着10桶的较大的杨桃豆，心肝内痛甲袂固直，入来灶骹兄水洒好，甲糊起来混蒜蓉豆油，送入去喙空试咸正。哪部目头哪扣颈，刮甲吞袂落去，刷规盘总甲车落去喷桶去。跳工阁去挽较细的豆仔，跳工茎拢无超过15公分的，过头长的就甲拍出去人外，共款切互一块一块，拼落鼎底用撒的，差不多2分钟就甲糊起来盘仔顶。阮蒜蓉豆油准做4小仔食，芳阁幼稚，平顶界的豆叶加好食足济。麦角是10至15公分是上幼、上甜的时阵。即阵啊，愈生愈旺，选伫树里的豆叶，济甲食袂去，挽无着的就放互刮，一叶一叶亲像关刀安尼吊伫树仔尾，海来海去。绕到挽无着的豆叶，过1工就会随刮去。这甲豆藤旋伫10尺悬的温室内底，原本就看袂介清，有诚大的牵连。我家己咧想，若真正要种杨桃豆，涂骹插5尺长的竹枝，互伊选。毋管大细叶，时到拢看现现，伸手嘛探会着，就袂绕到挽无着，嘛袂刮去。